做特勤人员，很快找到了这里。开门的是一个孕妇，看来她要危险了。2名杀手闯进别人家中，一把把身怀6甲的女人掀翻在地。他们要得知一个男孩的下落，因为男孩手中掌握着他们犯罪的证据。女人根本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。杀手可不会因为她是孕妇就心慈手软，一人拿出烧红的烙铁就伸向女人的眼睛。炽热的气息瞬间传来，女人急中生智，撒谎称男孩和她的丈夫在一起，可以打电话通知他带着男孩回来。电话接通，女人强装镇定，说着一些莫名其妙的话。杀手也不傻，一下就听出她在用暗语求救，随即一巴掌把女人放倒在地。混乱中，女人摸到一瓶防狼喷雾，然后对准了身后的火堆。You're pointing it the wrong way. No, I'm not. 突如其来的变故，2人没时间反应，女人趁机跑向另一个